今天下雨，我的妈！我亲自打伞过来接的。你看，我以后有个城市买个雨衣。这一看就是包工人老，一个就是包工人老板。哇，下雨了，你看都没有，深圳还没有雨衣，这个也没有雨衣。深圳，你啥时候过来的？快快打伞，打伞！你不是让我在那里整容吗？我没看见你，不好意思哦。那伞雨伞拿着，来，爸爸给你买个雨衣哈，好不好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刚才校长用他的伞给我挡雨。真的，校长这么好啊？清明时节雨纷纷，以后下雨的时候多了。然后爸爸给你买个雨衣，以后出校门那一段路可以穿个雨衣出来，下雨哈。其实因为清明节，所以天气才有点不好的吧。对，清明时节雨纷纷，路上行人说。不知道。嗯，妈的，欲断魂，借问酒家何处有？都没学过吗？没学过啊？没学过吗？嗯。牧童遥指杏花村呢、啊，说。走，我车在那边呢。走。哎，我在学校，我袜子、鞋子全湿了，就问你信不信？鞋子跟袜子全湿了？嗯，不信你看我脚。我的妈呀，都泡成这样了，为什么不把鞋子都弄湿了？这学校干嘛呢？在学校一不小心给踩到水坑。踩到水坑呢？小心一点，这脚冷不冷啊？不冷。不冷啊，你摸一下试试。我摸一下，哎，还不冷，容易冻感冒啊、哦！他回家把你背回家的哈，鞋子脱了。背回家。不是湿了吗？那这怎么走啊？买点牛肉，买一点牛肉回家下牛肉面。哎呀，买了点草莓，买了点菜放在这里。晨晨，爸问你买饼呢，你在这里等我一下哈。我要买完饼就过来哈，别乱跑啊！是啊，下雨了。大饼，大饼，五块钱三块，还是热的。来来，把这饼拿着。这个小少爷小丸子好吃吗？嘿嘿，跟少爷似的，你看。
那是在冻发落了。不是，到处都水分了。水分，那其他人都是了吗？那你那还有一半没事吗？那为啥不跟老师讲让我送帖子呀？上午是的，上午是的。你吃了多长时间呀？又冻发烧了吗？应该是鞋子湿冻。多少度？38度呢？38度说吧。